学技能，先看刀妹学什么，刀妹学 E 我们学 Q， 刀妹学 Q 我们可能可以学 E， 这么的话先不着急，他爱白嫖白嫖无所谓的，你看起来我现在像个呆子，实际上我就是个呆子，你不要觉得我不是呆子，但是对面阿卡丽啊，对面刀妹也觉得我是个呆子，那就错了，我可以告诉你们，直播间的龙友们可以觉得我是个呆子，但是我的对手他没有资格觉得我是个呆子，因为我装的比他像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所以说两个呆子之间最重视的是什么呢？两个呆子之间最重视的是细节，哪个呆子的细节更细的话，那么哪个呆子就能赢。这波的话急吗？不着急，他要比喻双刃拉我了，但是我急吗？我完全不着急。这波的话直接烟雾弹，躲下比喻双刃，然后加速，然后 A 接 Q 接电型，然后走位躲下他的技能。这波的话没扭掉没关系。他们炸了吗？这波不好意思，刀妹已经爆炸了。因为刀妹这一波的话，把兵线控塔下的话，我们慢推线可以把兵线控在我们家防御塔。如果说他E到我的话，他也打不过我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他，我只要往后走一步，我就进防御塔了。哎，他没有任何办法，看到没？我就在这个位置，你敢 Q 过来，我就敢教你做人。你不敢 Q 过来，那不好意思，你的鼻翼双刃没了，那你就是什么呢？你就是一个炮车。A Q 打个电型 ，A E 打个。哎，不着急，这波 E 的话我们也不要上，因为他有个屏障，玩刀妹的话他带着屏障，所以说我们要小心一点，因为我们打游戏一定要看对面的召唤师技能，这波的话直接点炎留下来，他有屏障，我们急吗？我们不急，因为我们有电型，我们还有无效的法球，无所谓的。这波的话假装自己是呆子，装的巨像，看到没？他装的比我也很像。这波的话稻草人和末日相遇了，不着急 QE 打屏障没了，咣这波的话我调戏了他一下，差点出事，但是出不了什么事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一波的话我们肯定会交闪现的，我们只要交闪现怎么调戏他都不会出事情，你懂我意思吗？你懂我意思就行了。这波阿卡丽这波刀妹的话直接爆炸，他这波死了是绝对爆炸的。我们买双孩子直接上去游走，因为这个兵线的话在他们塔下，我们上去游走完了再过来吃兵线都来得及。我这波还是带一个闪现的，这波直接过来，我还有鞋子，他们根本跑不掉。一个亿啊！我操！哇！老六！哇！床前明月光，老六裂了！怎么这么暗黄？换了一个地方啊，兄弟们，换了一个地方。这波先打他，没关系，他拉到我，他都要交闪，因为我开大了，他这个闪现是留不了了。我们把线收了，这波还可以，对面末日没大招了，末日大招交了。那个刀妹大招也，刀妹闪现也交了，刀妹闪现交了，末日大招交了，然后刀妹的话屏障的话还没好，屏障还有20秒，他屏障和我不对，他屏障的话还有更久啊，他屏障和我那个技能是同步的，不是同步的，我上点火的时候他第一闪没交屏障的，末日的话有海克斯闪现，这波的话螃蟹控R了，怎么说还是有机会 ，nice， 先不着急，先拉走，游戏声音太小了，哦，对，调下，怎么这么暗黄啊？换了一个地方啊，龙帝换了一个地方啊，现在的话就是怎么说呢？我现在的话就在侧网嘛，因为大家看我平时直播都很卡，然后我这边也在侧网。我现在的话先是这样的，我现在换了一个思路，你知道吧？我先不租房，我先侧网，我先白嫖。什么是白嫖的？在吗？你让我先试一天网，如果我这个网的话没毛病的话，我就租你这房，我就给你那个什么啊，压一付三的啊。如果这网不行的话，那没办法呀。对吧，先白嫖一天啊，今天的话来这里测网，感觉这边的网速还是非常 OK 的。然后这边我回家买个装备，刀妹的话下波有屏障，刀妹下波有屏障的话我们就很舒服了。来个这个啊，不，刀妹下波有屏障我们就要小心一点啊，稍微小心一点，回家来个这个，来，不着急。啊，看一下，谁的手？我的手。先把线收了哦，网管的，网管刚刚的手啊，我没有三只手啊，我只有两只，还有一只的话你看错了，还有一只是网管的。这波刀妹上去了，刀妹有屏障无所谓的，我们前面第一波被老六阴了，我现在经济都不是很高，主要是第一波太阴了，那个末日纯老六，比我还六子，我套他猴子的。这波吃个果子，吃完果子不着急，我们可以先把那个塔皮给吃下，吃完塔皮的话我们先退下，我们先看末日在哪里，末日应该会去打小龙，末日单开先锋压力太大了，你们懂我意思吧？一般来说玩末日他单开先锋的压力实在是很大的，所以说他打小龙概率很高。这波刀妹要出智慧末刃的，我们推线就好了，走位
走位扭动自己灵活的腰子，然后队友的话再打先锋，我们往小龙靠就好了。刀妹肯定也会靠过来，但没关系，我们的目的不是为了去打死对面，而是拖住对面。这波的话消耗一下刀妹，不要放侠阵，他E到我再放侠阵。这波消耗完了之后，我们还是不要动。现在的话就把对面刀妹打残了之后，我们就在看着。啊，就看剑姬来了，剑姬来了，我们机会就很渺小了，你懂我意思吧？这波话先不着急，没机会了。我们家凯隐的话，收不收线都没机会了。这波的话要打架吗？要打架的话可以，这波先打剑姬也行。A Q 反向 E， 然后 R 三个 A 一下，不着急，把伤害打满，我们可以死，我们也可以掉血，把伤害打满就可以了。OK， 这波我死不了，我有个电刑可以炸死他，然后走位躲他技能，然后假装自己是呆子，我很会装。金克斯还有8秒钟复活，这一波他一炮打不到我。我们家厄加特嘴巴笑歪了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凯隐不过来帮我帮一下厄加特，但是没有关系啊，这波厄加特他嘴巴可以笑到屁股上了。他直接吃了一个一塔，二塔还在疯狂的推，而且龙团没有过来，他这波的话直接起飞，剑姬的话直接当场裂开，然后刀妹的话也裂开了，因为刀妹的话打不过阿卡丽的，阿卡丽这个英雄算是天克刀妹，你刀妹玩的特别好的情况下，而且还要出针对装的情况下，你才打得过阿卡丽，你懂吗？你要出针对装，什么是针对阿卡丽装备？水银鞋、智慧默认。你出了水银鞋、智慧默认之后的话，其实刀妹打阿卡丽就不能说是天克了，就等于能说，也不就看操作吧，其实看操作了，因为你可以靠装备去弥补很多东西的，你懂我意思吧？这波发阿信号，有些装备的话，他打单英雄太恶心了。你就是亚索啊，你亚索出个智慧默认，出个水银鞋，你阿卡丽这辈子都打不死亚索，一v一的情况下，懂我意思吧？这波的话先不着急，末日的话有闪现，但是被末日被斩于马下了。剑姬的话可能会来中路，我们可以去找双人路，因为我们现在去找双人路性价比很高，我们只要上去一波就是两个头，上去一波就是两个头，一个头和两个头孰轻孰重啊，上能分辨，好吧？这波的话不着急，我们不要大招起手，这一波不会玩的龙友们就会大招起手，懂我意思吧？哎，大招起手是很愚昧的这一波。这波直接闪现拉走，我这波可以闪现追金克斯，但是我不选择追，我这波追他剑姬只要支援的话我必死，但是这一波的话我们只要不追剑姬支不支援我都不会死，我能活下来啊？为什么不能大招起手也不能一起手呢？给大家说个最简单的问题啊，就好比如我问你们一个最简单的问题，对面的话在你反方向，你阿卡丽的 E 和你的大招是什么？是一个往后的位移，一个往后位移合并呢，你再走过去，他要交闪的，你等他交闪你再放技能就好了，你直接走过去 Q 他就行了，等他交闪的时候你再放 R 放 E 都可以，你绝对不可能说是什么，你绝对不可能说是 RE 起手，一定是 Q 起手， Q 起手这种玩法是这一波最稳健的，你如果自信的话 E 起手啊，如果 E 空了也没有关系，会后退一下，但是这样的话你杀两个的概率会变小，知道吧？这一波对面两个都有闪现，然后两个都交了闪现，我们还是杀了一个，我们放过一个，你懂我意思吗？但是我不是放马的，我要先声明一下，我放过对面，但是我不是放闪现，先拉走海克斯闪现，哇靠，哇老六床前明月光，老六爬进床，我靠的话现在不用蓄力也有一个位移，所以说你看起来我交了一个 正常的闪现，哎没有错，闪现的距离也是这样的，但是我是海克斯闪，这卡玛什么意思啊？啊伤害比我都高，我套他猴子的，他推线速度比我都快，这我不着急，我们大招三秒钟，我们可以借剑姬的身位然后去把金克斯杀了，兄弟你冷一下我很快。OK， 把他收了之后先 E 一下， E 完之后发个信号，这波我不上去了，卡玛要小心点，我这波要收线了，我杀了一个人就很赚了，金克斯是没闪的，金克斯没闪的话我们只要 Q 到之后 A 一下， A 完之后一个大招打出电刑就可以直接收掉了，懂我意思吧？我们把他收了之后把线收了，把线收完的话回家买个装备，剑姬的话没有大招，我们这波装备做出来的话打团慢慢玩就行了，对面末日没有关系，打团的话抓着这末日的头发一顿猛薅。OK， 帽子可以买一下啊。你这个节点的话，买杀人书也行啊，兄弟们，买杀人书买帽子都可以的。因为阿卡丽这个英雄玩的不是很多，我这把的话主要是也不知道玩什么，每个英雄都会一点，然后每个英雄都玩的不太行。但是重要吗？不重要，重要的是玩游戏主打的就是一个快乐，主打的就是一个狗叫，不沟通，懂我意思吧？没事，兄弟们，这波的话可以看着打的。下路实在不行，那个螃蟹你去守下路吧。电击的话不能再带了，他待会带起来三刀给你。砍死了兄弟，这波跟队友狗叫沟通一下，沟通完了之后的话让队友回家，我主要是怕那个叫什么，我主要是怕那个螃蟹待会儿被剑姬四下砍死了，因为剑姬在猛猛发育，这波不着急，假装自己是呆子装的巨像，没有人比我更会装呆子，对面要打就让对面先打，完全不着急，末日跳大了，等末日大招没了我们过去把末日斩于马下，斩于马下之后再一个 E， 这波刀没有屏障，不着急拍大
大招之后，这个时候 OK， 然后金克斯和露露都有闪现的，我们先拉走，他们俩是闪现都有的，这波他们是有闪的。剑姬来了一个亿，闪现拉走，闪现拉走不着急啊，剑姬也没闪了，我们七个果结，七个果结行吗？灵光披风还在手上，这波的话我们再触发个灵光披风，还不着急，假装自己是呆子，先 QOK 烟雾弹躲下伤害，这波的话往这里走，往这里走的话剑姬就懵了，然后我们再一个亿，旁边的空气让剑姬窒息，这波剑姬直接被我窒息到了，我们家螃蟹只要 A 一下就可以亚洲捆绑，这波亚洲捆绑到了之后有一个恐惧，恐惧到了之后我们直接海克斯闪现反向 EQ OK 被螃蟹预判到了，我这波反向 EQ 的话螃蟹把人背回来，我们空 Q 了，打不出来被动，所以说我们少拿一个人头重要吗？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这波细节，什么细节呢？我们以一己之力拖到我们家厄加特过来，然后这个时候我们先回去买个装备，先不着急吃个红霸 OK 我们先撤，假装撤啊，这波金克斯是有闪的，我很确认他这波有闪现，爬过去烟雾弹放个 E 往这里 E， 这样的话我们就不会被金克斯夹到了，OK， 这波直接走，回家买装备。金克斯没闪了，刀妹的话也没闪。这波打出两个闪现，我们血赚了。回家来个帽子，帽子有了 ，OK， 很舒服。我先帽子有了的话，再来一个什么呢？这个时间点的话，买个法爆也可以啊，法爆或者王冕都可以，因为我们要进场的，我们要进场有个末日，有个末日的话，我们玩个盲冕也是没有毛病的。这波的话，我们家卡玛是打不过剑坤的，剑坤的话还在往前走，怎么说？剑坤反手被一个 QQ 死，露露还在追，一直给了个大招，卡玛再一个平 A 再一个 Q， 然后 QY 了，但是没有关系，我过来了 ，OK， 直接把对面露露吓死，这一波谁的功劳打在公屏上，好吗，兄弟们？直接立功。海克斯闪现不能一闪啊，海克斯闪现只能先放啊，那没事了，我以为海克斯闪现还能一闪呢，这波的话我们先不着急啊，还得是真闪现啊，真闪现还能一闪，还能打点炫酷的操作，这波我们以消耗为主，还是那句话，你玩游戏你不要想着杀人，你如果以玩游戏想杀人为主的话，你是玩不好这个游戏的，你以消耗为主，以发育为副，你知道吧，我们打团的话玩这种英雄的话，你如果太想杀人是很难活下来的，所以说我们不要想着杀他，而是想着发育消耗，这才是最主要的，你懂吗？这波话不着急，露露的话是可以把我造出来的，我们先一个一小兵假装自己是呆子，我装的巨像，没有人比我更会装呆子，看到没有，这波他装的他都过来 A 我了，我还在装，我专业的，没人比我更专业，阿斗，然后这个时候再一小兵把小兵补了，然后把对面拖住，队友在打大龙的，我们只要装呆子就行了，我还在装，看到没，我巨会装，哎，我装的像不像啊？他说我是马戏团，嗯，什么意思啊？你有时间说我是马戏团的，你还不如你点点赞点点关注行不行啊，啊，你说我是马戏团的，我像马戏团的吗？啊，我在装呆子啊，我套你猴子的，这波不着急，我们先过来擦个眼，擦完眼之后这有个末日消耗一下，还是那句话，不要以杀人为主，我们以消耗为主，末日的话我们直接给他斩于马下，斩于马下之后急吗？不着急，这波的话拉个被动，拉个被动急吗？不着急，注意我的细节，这波金克斯要放匣子，闪现一个 E， 然后先拉扯下，然后阿露露回来，然后再水银，然后这个时候不着急，把他大招骗出来，骗出大招急吗？不急，注意我的细节，一个 E， 然后再一个 EQR 消耗一下，然后烟雾弹加移速，他追不到我，蚂蚁在身上咬，哎呀难受，来买个法宝，法宝买出来啊，我们以调戏为主啊，还是那句话，你们可以看到我没有对末日产生任何的杀心，我也没对金克斯产生任何的杀心，我也没对露露产生任何的杀心，我每一波的话都是以消耗为主啊，然后那个发育为辅，懂我意思吗？游戏结束啊，可以 Victory 刮宝熟吗？宝熟。